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2月15日得安慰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哥林多后书1章6节，我们受患难呢，是为叫你们得安慰得拯救；我们得安慰呢，也是为叫你们得安慰。这安慰能叫你们忍受我们所受的那样苦楚。许多古圣徒并非一开始就是信心的伟人，他们的信心也都经过神极大的淬炼才得以成长，又通过试验才能胜任神所为他们安排的生命计划。他们都曾在人生旅途上遭受至大的患难与考验，或许曾经失落、伤心、软弱、痛苦，但最后皆靠神得胜。他们活出来的信仰榜样，就像保罗所言，不只让自己得安慰，也让后世基督徒得安慰得拯救，而这安慰叫我们现今可以忍受如他们以前所受的苦楚。保罗从前在亚细亚传福音时，靠主放胆传道，还行神迹，医病赶鬼，并使行邪术的听到福音后心甘情愿自焚邪书，又让造偶像的银匠生意大受损失，甚至使以弗所人所崇拜的女神被质疑被轻忽，也就引起既得利益者的愤恨，想要伸手加害他与同工。保罗因此描述在亚细亚为神做工所遭遇的苦难，真是被压太重，力不能胜，甚至连活命的指望都绝了，自己心里也断定是必死的，叫我们不靠自己，只靠叫死人复活的神。主的工人遭逢重大苦难，倒觉得被压太重，力不能胜，绝了活命的指望，心里断定自己必死无疑时，就是学习不靠自己，只靠叫死人复活的神的最佳时刻。而这样的熬炼，对于训练出一个伟大工人，绝对是必要且有益的。约瑟在监狱时，每天看着厚重的牢房铁门，心里想着神曾给他做过的2个梦，是他的父母与哥哥们都要向他下拜，是否觉得很讽刺？因为眼前的事实却是哥哥们舒服自由地围绕在父母身旁，而他只是一个受着冤枉孤零零地被关在牢狱里的囚犯。这就是神对他深爱的人操练信心的方法。原来所存的信心与眼前的事实竟有如此大的差距。但等约瑟通过试炼，神看他已有爱心、宽容与赦免，可以面对他残忍无情的哥哥们时，神就将他从牢狱里领出来，登上宰相的地位了。梦境终究实现，他的哥哥们真的来跟他下拜了。约瑟心里得了安慰，也让现今的我们得了安慰。